说没有七色萤到原机就是必死，原版的剧情就是这样设定。你把冰离的身体平安带到了，好，咱们这就开始封魂之仪吧。天经地运，神灵划分，接奉无名使召。恭请四方神位，迎护此区，凡汝之魂，承呼神分，发天阳罡，化地阴煞，诸道轮回，成魂俱命。玉照禁魂，风铃细破，如为初始，反却诸化。禁域中的化破已经引出，尊者，接下来就有劳你们了。安吉落地，揭落地，赴日落西地。哼！红魔和毗卢遮那陀罗尼耶沙婆诃。哼！安法扎罗地利沙罗沙耶地富利耶那。哼！红巴舍罗迦那苏西地达耶苏婆诃。封魂之仪已成，夏侯仪，我们履行了我们的约定，希望你们也不会让我们失望。斋女，若无他事的话，为防罗侯再次乘隙来袭，我们就先回地下去行镇要大法。辛苦四位尊者了，咱们待会儿天书一座见。对，不会讲话的冰离，他活过来了吗？为什么一句话都不说？夏侯仪，他已经不再是冰离了。虽然在封魂之仪的力量下，他依然会听你之命舞剑杀敌，但他不会再有人的感情，也不会再回应你的言语了。我希望你能明白这一点。是这样吗？我当然明白了，就算再也看不到他的笑容，至少还能看到他挥舞幻剑的姿态，对此刻的我来说，或许这样就够了吧。唉，真想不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不过即使如此，你们阵中还是少了一员人马。有时候这个时候葛云就会加入原版的剧情中。好了，既然冰离已由化魂所唤，那么就由我来代替慕容姑娘原先的位置，你说如何？葛云就要加入。什么？小公主你要亲自出马？不成不成，小公主你身份尊贵，要是有什么闪失，我可担当不起。你们这回的罗侯城之行，攸关十律天轨能否修复，人世间度过凶时之劫，我于此也有切身之责。既然如此，由我跟着你们去总是比较放心。夏侯仪，你该不会认为我人小力微，未足与伴吧？你身为神雀公主，能力自然是没问题的，那以后就请多多关照了。彼此彼此。而且依照设定，有银行天地之律，万象之变，对，后面连神将相应都要听他的话。不动尊者，眼下的情况还好吗？
目前暂时由我和斋女妖级的中原群豪共主这镇药大法，以自己的修为镇住这天动仪的七根药柱，阻止气药聚于天顶，从而缓住凶势的来临。虽然众人的真力种类混杂，但在大家的合力施为之下，现在天时是稳定下来了。这样就好了。对了，不动尊者，等我们准备好之后却要如何登上罗侯城？在你们准备登城之际，我等则需逆行镇药大法，利用天动仪的巨力在塔底的天幕上造出石，让你们从那里前往幽营中的罗侯城。可想而知的，此举等于我们自开幽界之门，罗侯神可能会乘机降临京市，因此在你们进入幽营之后，我们会再以镇药大法封闭幽界之门。待你们关闭彼端的天动仪之后，仪轨诸药开始回返原位，再无幽营入石之忧，我们便会再次逆转天动仪，让你们经由那最后的石回返人间。不动尊者，你这方法听来真是颇不可靠啊。若非正值千年凶时之刻，明幽之障可不会这么容易洞开。此刻要让你们进入幽营中的罗侯城，这大概是唯一的方法。